农村小哥捡石头，今天继续来这里挖石头啊，因为昨天在这里还是挖到几个很精品的石头啊，所以说今天要继续的努力啊，挖了一大排啊，然后这边这里是我挖的，这里挖了一个小深坑啊，然后旁边有一个石友啊，你看，坐在那里一直往下面挖啊，刚才我还是挖到了几块。但是今天挖的感觉都是一般般吧，只有一个看起来比较有那个观赏性的，这块也是草花，然后就是说它没有什么太大的造型，就是奇形怪状的。然后这个表皮的话也是可以看到有这个草花的表现。这里挖了一个水晶呢，白色的啊。然后这边带了皮，这个拿回去给它洗干净，当一个摆件。然后这有一个黄皮的，这个有那个小蛋蛋，这边也有，有点像那个葡萄的感觉啊，也有点像那个鱼仔，也可以称之为鱼仔纹呢。今天就是挖了这一个水晶，你看它有这个图案的啊，这个可以当一个摆件。主要就是欣赏它上面的图案，全部带皮的啊，中间白色的是水晶。好，我们继续的奋斗啊，只有不停的挖掘，才能找到美食啊！开工。刚才在那边挖了很久啊，挖不出货了，又来这里啊，挖了一小排，然后挖到那里，一共挖了3个。然后挖到这里的时候，发现有一个红货啊！你看，隔着泥沙都可以看到很红啊。我们倒一点水看一下，哇塞！你看，红飞飞的草花，赶紧挖出来看一下啊！哎呦，太红了吧！你看，跟鸡血石一样啊，这个颜色太浓了。玉化还是有的，这边全部带玛瑙质啊，红秋秋的啊。